Hello，来，送遐济哦。好。最近安怎样？最近谈的较济无？这阵了，嘿，起来遐较有呢，早时起来遐较会呢。会做串吗？串是恁不了拢会串，但是吼，你若现一就好啊，现一就好。啊，你即摆讲？伊是甲我讲吼，细胞牛你可能有食薰啦。这个梗细梗，这个伊讲你细梗是硬化。很明确就是一个肺阻塞。那你如何让它可以松开来？那不要常常再痉挛起来，那这是最重要的事情。药物以外，它会加上一个吸入性的类固醇，这样可以让它的气道更稳定，而且扩张得更好。更重要就是你吸的药物进去，它就直接在这个支气管里面去作用而已。所以吸的其实相对就是又安全，而且剂量又比较少，副作用也会比较少。一般来讲，我感觉说就是较袂一直扫，啊那较袂摇摇安尼啦。数也要各位叫去讲数无？有咧。有啦，咱来考试，你数得几项？我讲吼。好。我早是做一项。嘿对，数一届数一摆一喙。对，会抽考说哦，他他是用哪一些药啊？他怎么用药？他一开始好了，他就不见了。所以你爱人去甲勾正，你常常要有人盯着他。安怎食药啊？安怎保养？安怎做安尼啦？用甲关怀，互你会了解安尼啦。100年来做，到点仔都12年足。就来加减懵啦，懵啦，有快懵甲懵咧安尼啦，懵跳啦。做环保就是为着咱这社会粪扫较袂遐济啦，厝的啊、厝边仔的就拢摕来阮回收来环保站嘛。这个身体用有套拿出来做。搁咱的家庭也免互咱烦恼。他在追踪当中，我们发现他其实后来有一次真的是有像肺癌、早期肺癌病灶出来了。伊甲讲你的这摆可能有较红筋，可能是惊肺腺癌啦。因兄弟啊，拢有生迄款的惊伊有遗传吼。因为没有发现他后果不堪设想那我心里大概压力也会非常大也会很难过。在血管丛中间这个地方要切片是非常困难的，直接就是开刀去把它拿掉。肺功能障碍的病人，全身麻醉跟手术风险都比一般人高，主要就是担心手术后的肺炎。这样的手术，我们用胸腔镜做处理，那病人恢复会比较快。我是入来真烦恼，讲等下肺部会堪嘛袂堪的安尼。是因为他慢性肺阻塞后来控制得很好，所以那样的肺功能之下，他开那个刀就变得游刃有余那在治疗上，我们会考虑几种状况：肿瘤本身是不是有完整的切除，是不是有转移结节在这个位置那所以我们是把中肺叶做切除。很幸运的开完刀，它是 1A 嘛第一期的前期，相对就是非常早期的肺癌，所以它后续就目前不太需要再做额外辅助的治疗。哎呀，搞早，嘛足欢喜讲会当去转去做志工。
当然就很祝福他顺利的解决问题。有拄着遮贵人，大家做环保，还佫有人也喘气，啊，真好。